大马路上怎么会有堆纸箱在缓慢移动呢？难道是风太大了吗？目击驾驶往前开，这才发现真相，原来是一位阿嬷开着电动代步车，在一长串的回收物前进。我觉得老人家捡资源回收算蛮辛苦的，也蛮勤劳的，蛮勤俭的。在道路上哦，还是要以安全为重啊。不安全，为什么？危险，为什么？因为如果后面车子来了，对不对？或是是弄到人家，民众看了都觉得很危险，因为仔细看车子后方挂着两台拖车，上面载了满满的纸箱，还有保特瓶等等，已经超出电动代步车的两三倍长，甚至放不下篮子，干脆挂在后面拖行，在地面上摩擦，远远看起来就像是一辆小火车。回到事发地点，就在桃园的永安路以及慈文路一带，现场车流量并不小。这名骑着电动代步车的阿嬷还被目击逆向切西瓜过马路，目击民众忍不住开酸，根本是台湾最强电动车。影片曝光后掀起讨论，有网友说是马路大三宝像电玩贪食蛇，这是阿嬷的移动城堡吧？更冷笑说科技执法也拿他没辙。电动车驾驶人未依规定负载物品，已违反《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》第76条第二项规定。本所将依法开罚。阿嬷省时间再回收，把电动代步车当作火车用，不仅违规，恐怕被罚300到600元，还容易发生危险，得不偿失。三立新闻实名记者黄正杰，桃园站报道。